姐妹们，今天继续吃冒烟辣啊！喜欢吃辣的姐妹一定要挑战一下，这个真好吃。这个面的口感特别好，而且里边都是这种大块的酱牛肉，香辣香辣的，真爽啊！外都忘带了。配了两个小鸡蛋，来口大葱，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它不光是辣，还很香很香。哎，这牛肉粒太多了。好吃，这辣椒太辣太辣了。还有牛肉呢。这个辣椒是真挑战不了啊，它是魔鬼辣的。它是脆甜的口感，说实话我是第一次吃这个脆柿子，我感觉还蛮好吃的。我这个是一箱，昨天到了我就尝一尝，还挺好吃的，然后今天就给你们出视频了。又脆又甜，柿子为什么能种出来巧克力的颜色呢？这里边一丝一丝的跟巧克力的颜色一样一样的，
嗯。